11月11日晚，杜德伟晒出和老婆李小冰的恩爱合影，配文：就是为了每天都能看到这笑容，所以娶你为妻，祝我们六周年铁婚快乐。照片中，杜德伟将老婆搂在怀里，夫妻二人脸贴脸，头挨头，十分的恩爱甜蜜。李小冰露出甜蜜的笑容，眼睛都眯成了一条缝，满脸的幸福，恩爱爆棚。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送上祝福，爱子笑得眼睛都没了，太幸福了，一直幸福下去哟，铁婚纪念快乐哟，恩爱到老，开开心心的和自己喜欢的人过一辈子，真的好幸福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